女孩花1000万把自己泡进神秘乳霜里，为了变美，更是忍受着皮肤被烧伤的剧烈疼痛。但女孩就是不在意，还拼命的狂笑起来，直到乳霜爬上她的脸。就这样，1年后，女孩才从浴缸里自信的走了出来。她撕开脸皮一看，竟然吹弹可怕，就连那满嘴的大黄牙也变得洁白有致起来。于是她换上精致的衣服，再画上美美的妆，打算给丈夫一个惊喜。结果却发现了丈夫的惊人秘密。就在几年前的刚刚，小美是公司里出了名的小丑女，就连80岁的大妈都比她会装扮自己。孤僻和不自信让小美做梦都想变漂亮。直到这天，她发现所有人都在涂一款神奇的乳霜，于是她斥巨资也买了一瓶，还学着别人的样子涂到自己的脸上。结果别人是涂到哪里，哪里就会变大变漂亮，而她就是越涂越丑，越涂越红肿，因为她对乳霜过敏。小美失望极了，可电视却说这是正常现象，多涂一阶段就会恢复正常。为了极力证明自己不是另类，小美把一瓶的乳霜都擦到了身上。我的妈呀，这下惨了，她浑身上下就没一个好地方，睡觉时就连丈夫也不愿多看她一眼。但她总觉得是乳霜涂的不够多，变美已经成了她的执念。她把家里所有积蓄1000万都拿出来买了乳霜，尽管丈夫说不在乎她的容貌，可疯狂的小美已经彻底疯了，无论谁阻挡她都必须死。她一把刺中了丈夫的脑，随后就跳进了装满神秘乳霜的浴池里。尽管乳霜刺激的她根本无法呼吸，但女人还是泡了整整1年。出来后，女人果然变成了美女。她开心的脱去自己的外皮，然后又画了个精致的妆容，准备出门。果然，女人的巨大变化吸引了所有人的注意，也极大的满足了小美的虚荣心。但她的丈夫就可怜了，被小美制作成了橡胶人，永远坐在家里的沙发上。可余生，小美都将会失去亲人和爱人，永远活在谎言里。你觉得她这么做值得吗？如果你一辈子被几根线控制着，你会怎么做？小强就生活在这么个奇葩的世界，每天必须被几根线控制着上班，根本没有休息。他不情愿地关上音乐，拿上钥匙，再叭一关灯就出门了。尽管外面下起了大雨，但被控制的人生就算下刀子也只能硬着头皮前进。他来到地铁站，这里所有的人都是被线控制的人，就连流浪汉也一样。他烦透了这样的生活，突然透过地铁门的缝隙，他竟然看到了一个漂亮的小女孩。更神奇的是，她竟然没有被线控制着。她十分好奇，想一探究竟，没想到地铁门却马上要关闭了。男人不死心，于是趁着地铁门关闭的最后一秒跳了出来，却没想到她身上的线被死死地卡在门上。于是她用力一拽，结果线全断了。男人重重地摔倒在地上。第一次挣脱线的束缚后，男人试了试手指，原来他可以控制自己。感受到了自由的快乐后，他开始感染起了身边的人，让他们也知道人生需要自己主宰。可这一幕却被暗中的操控者发现了，他们按响了警报，派出大批的军队来抓捕他们。而这些挣脱束缚的人却早都逃之夭夭了。所以自己才是身体的主人，没有什么事可以影响你享受快乐的权利。如果是你，你有勇气挣脱那根捆绑的线吗？地球妈妈惊喜地发现一个刚出生的婴儿躺在自己的家里，眼看周围没人，地球妈妈抱起了他。神奇的是，小婴儿一点不害怕他，还爬到了地球妈妈的身上。从此地球妈妈每天不仅陪宝宝玩耍，还给他讲各种生动的故事，别提多幸福了。但过分的溺爱让小宝宝开始叛逆，肆无忌惮地消耗起了地球妈妈。更随着年龄的增长，宝宝学会了吸烟，地球妈妈已经被污染的腰都直不起来了，但她还在努力地保护宝宝，直到被她消耗的精疲力尽，重重地摔倒在地上。地球妈妈已经被浓烟熏得连眼睛都睁不开了，但宝宝却根本没发现，还顽皮地想要叫醒她。直到这时，她才发现地球妈妈的心跳十分不稳定，她想拼命地挽救，可已经来不及。有些人真的是失去了才知道珍惜，宝宝后悔极了。几天后，为了能让地球妈妈获得重生，宝宝想尽了办法。他不仅戒掉了自己吸烟的坏毛病，还在地球妈妈的生命线上种上了无数棵的大树，用自己全身心的爱去滋养地球妈妈。不久后，地球妈妈终于活了，宝宝也不再是那个不经世事的婴儿，而是成长成为了有责任有爱心的大男孩。所以我们只有一个地球，也都是地球妈妈的孩子，请珍惜我们这个大家庭，保护环境，保护我们赖以生存的地球。老人在死亡沼泽里钓鱼，却不小心被鱼钩割破了手指，一滴血直接掉进了海里，没想到居然唤醒了海里的一只食肉的美人鱼。老人好像感觉到了诡异，刚想要逃跑，结果却被美人鱼吸引，因为它有种神奇的力量，就是用歌声来迷惑人类。老人开始慢慢瘫软，逐渐失去意识，不仅露出了诡异的笑，还向美人鱼伸出了手。美人鱼赶紧去捕捉自己的猎物，结果老人一棍子就敲晕了他，还把他拖到了船上。原来老人有听力障碍，不带助听器根本听不到任何声音。结果美人鱼不仅变成了老人的晚餐，还把他的尾巴做成了战利品。原来高端的猎手总是以猎物的身份出现，500年后他的孙子
子意外捡到了一条美人鱼，但他并没有把它吃掉，而是把它饲养在浴缸里，因为它太美了。男人为它准备了各种漂亮的装饰，还有美味的食物。美人鱼从来没有见过这么美丽的房间，慢慢的就对男人放松了警惕。男人爱上了这条美人鱼，但他也知道他们并不是人类。直到这天，男人开始磨起了刀，还在他的食物上撒了不明粉末，但他终究没有动手，还想把他送回大海。作为回报，美人鱼让他触摸了自己的鱼尾，这下可完了。原来他和他的爷爷一样，不仅喜欢吃美人鱼，还痴迷收藏他们的尾巴。爱情和尾巴，男人终究选择了后者。太可怕了，城市里惊现了一只巨猫，破坏力极强，所到之处都被扫射的一片狼藉。危急时刻，一个美女战士出现了，眼看自己的力量不足以和巨猫对抗，她立马分身成了四个美女战士。她们真的能捍卫地球，制服巨猫吗？首先是小紫战士，她认为巨猫也是猫，她们一定有共同的特征，就是爱玩游戏。于是她罗列出各种逗猫武器，包括小耗子、小鱼，还有猫大树等等。但去哪里找这么大的玩具呢？这时小菊战士出现了，他拿来了特大号的毛球，将它精准地发射给了巨猫。结果巨猫非但不喜欢，还暴怒，玩呢？真拿我当小猫咪呢？他一秒就把人类的发射器摧毁了，还向战士总部发起了进攻。总理意识到了巨大的危险，不得不决定启用皇冠核武器，但这样也会大肆破坏地球，得不偿失。危机时刻，酒红战士出现了，就在总理马上要按下按钮的最后一刻，及时止住了他。他想让自己的姨妈爱来感动巨猫，结果巨猫一个巴掌又把总部给摧毁了。没办法，粉红战士决定殊死一搏，他只身冲向了地球，并且带上自己的致命武器，拿出来一看，居然是个逗猫神器，还是粉红色的。更神奇的是，巨猫一看瞳孔立马变小，原来这才是猫咪的真正弱点。所以再强的对手都有自己的弱点，只有冷静的思考，总会有办法克服任何困难。一个美女偷摸跑进了个无人的超市，结果一回头却被一群丧尸包围了，他们已经十天没有吃饭了，女孩被吓得赶紧逃跑，可突然又被一只迎面的丧尸拦住，这下完了。更可怕的是，左边也出现了大批的丧尸，好家伙，这扑上来连骨头渣都不能剩，他们还不想生吞，于是就搬来了各种新鲜的蔬菜和水果，还有各种科技与狠活，要把女孩做成世界上最美味的点心。他们如狼似虎的扑向女孩，想着到底是要清蒸还是红烧呢？他们真是饿急眼了，这女孩也是被逼到了绝境。突然一个丧尸就叫停了大家，女孩一回头，忐忑地发现丧尸们并不是想吃掉她，而是想知道她这么漂亮的秘籍。女孩一下就懵了，原来这拿的水果和蔬菜只是为了讨好她，因为丧尸也喜欢追求美，但如果她不说就要把她吃掉。女孩实在太紧张了，大字也说不出来一个，于是这群丧尸就怒了。女孩这一看，再不说自己的小命就要完蛋了，她赶紧屏住呼吸，就在最后一刻脱口而出自己的秘籍，原来居然是一袋神奇的粉末。丧尸们也是懵了，他们不敢相信能有这么神奇，就要求女孩展示给他们看。女孩撕开包装后，就自信地将它倒进了一个干净的杯子里，神奇的粉末瞬间就变成了水嫩的粉红色，但喝一口还有股臭豆腐味。哇哦，这喝完的皮肤瞬间就变得吹弹可破，不仅可以减肥，还可以永葆青春，这可把丧尸们乐坏了。他们也开始大胆的尝试，结果原来破烂不堪的脸真的变得十分的细腻光滑，太漂亮了。如果真的有这种神奇的粉末，你想要吗？反正我是不需要了，因为我太美了。女人脚上戴着一对价值十亿的链子，她从豪车上走下来，身上披着印度一家人两年都买不起的纱丽，走在大街上，无论男女都要向她行礼，甚至有的人还要俯身问候，女人也只是轻轻用力地拍了几下。她就是印度红灯区最大的女王卡迪亚瓦迪甘古拜，而女王的出现必定要解救那些被命运抛弃的少女。就在昨天，一个13岁的女孩被强行点上朱砂，涂上口红，父母逼着她嫁人，又在新婚当晚被丈夫卖到了红灯区。老鸨们将她打扮了一番后，就送进了男人的房间。可怜的女孩只能不停地摇头，却得不到丝毫怜悯。几天后，女孩差点被打死，原来她宁死不从，还咬伤了客人。老鸨为了不赔钱，只能找来甘古拜。他淡定地来到女孩身边，将致富的窗户打开。他给女孩两个选择，选择右边就要留在这里，选择左边就会送她回家。但在印度，即便是回家，在红灯区待过的女孩也会被吊死。然而女孩还是选择了左边，甘古拜买下了她，因为他在女孩的身上看见了不惜和命运对抗的自己。全转折，你们是个多西卡的耶，我
而甘谷曾经叫阿离，是个律师家的千金，生活优渥，却因为有个明星梦，瞒着父母被男友骗上了汽车。年少无知的甘谷并不知道这里是红灯区，直到劳保的两个打手出现，但为时已晚，他想逃跑却被打得遍体鳞伤。无数天的折磨后，阿离选择了屈服，于是这个富二代女孩开始尝试第一次站街。她忐忑地面向人群，为了能招揽到生意，姐妹们还教她如何摆好各种姿势，而她生硬的招手恰好被一个男人看中。就这样，阿离不得不接受这份工作，客人很满意阿离，给了他一份不菲的小费，但阿离却直接烧掉了他。他要和过去的自己告别，还改名为甘谷。强大的气场让老鸨都惧怕三分。很快，甘谷就凭借着自己的美貌和气质成了这里的头牌，就连老鸨他都不放在眼里。他要求有休息日，姐妹们可以一起看电影、逛街、享受度假。如果有人在这天冒犯，就会给他好看。嚣张的气焰不仅让老鸨怀恨在心，也惹来了杀身之祸。晚上，一个不速之客闯进了红灯区，还点名要甘谷。老鸨一看，这绝非善类，刚好要整治一下甘谷的嚣张气焰，于是就叫来了他，还特意支走了打手。果不其然，大汉为了彰显自己的狠辣，直接动起了手。听到屋里的惨叫，老鸨还假意敲门，试图阻止暴徒，但最终甘谷还是被打得面目全非，不仅眼睛缝了4针，腹部更是被缝了26针，还打断了他的双脚。而可恶的老鸨却说。क्या कहूँ बेटा, हमारे धंधे में सबको कभी कभी ऐसा जानवर मिल ही जाता है。从此甘谷知道，想要在这里安全只能靠自己，老鸨才不会管他们的死活。他决定惩罚这个恶人，于是他找到了这里掌管秩序的强哥，是他的手下打伤了甘谷，但强哥根本不想管。直到他看到女人那条缝了26针的伤，他的坚强果敢震惊了强哥，他决定帮助甘谷，并认甘谷做了妹妹。当那个恶霸又一次登门时，甘谷并没有畏惧，而是从容地接受挑战。可恶的老鸨还放起了音乐，期待着一场好戏。而此时强哥也带着人在赶来的路上，他吩咐两个人将暴徒带到自己的身前，因为他平时最痛恨恃强凌弱。于是甘谷的气焰直接震惊了老鸨，急火攻心后，老鸨终于死在了病床上，手里还死死地握着没有花完的钱。甘谷让大家把钱分了，离开这个鬼地方，但可悲的是他们能去哪里，甚至写封信都不知道写给谁。在印度，即使被拐卖的女孩只要做了妓女就无家可归。弱小无助又改变不了命运。मैं खुश हूँ, सही सलामत हूँ।于是他们决定跟着甘谷拜，从此甘谷注定要为谋求姐妹的权益砥砺前行。他要让所有被拐卖来的女孩都有自己选择去留的权利，还要去竞选红灯区的区长，拥有更多的权利，才能更好地保护姐妹。而他的对手是一个有资金雄厚的狠人，齐杰很快就找到了他，并且威胁他退出。जब इन दोनों हाथों से तालियां पीटती हूँ ना मैं, तो बीच में दुश्मन का सर भी पीस देती हूँ。齐杰骨子里的蛮横，一定会让红灯区的姐妹日子更难过。即便改变不了命运，但要赢得尊重。甘谷决定必须要打败齐杰，首先就是财力。于是他找到了强哥，要求管理卡马提的酒业，那可是强哥最赚钱的产业。但如果投资给甘谷，一旦上任，回报也是丰厚的。强哥答应了他。第二步就是包装自己，在这里他遇到了正直善良的小裁缝，小裁缝一眼就爱上了甘谷。但甘谷早已经不相信爱情，却又渴望被爱。爱情就像虚幻的假象，离不开又躲不掉。很快就到了甘谷和齐姐决斗的日子，齐姐准备了精彩的演讲，但甘谷却放弃了西游记，有电影看谁还会去听演讲。结果齐姐那儿空无一人。但这远远不够打败齐姐，她必须要出大招。女人发现了一个被关在笼子里15年的少女，母亲为了让她不像自己一样成为妓女，便把她常年囚禁起来。甘谷要改变女孩的命运，她要把她嫁出去，但谁会娶妓女的女儿？而小裁缝就是很好的人选。甘谷用丰厚的嫁妆说服了她的父母，小裁缝十分不理解，他知道甘谷对自己有感情，但为了红灯区的4000姐妹，就算牺牲100个小裁缝他也愿意。election jeetne ke liye aap mujhe kurban kar ek election nahi कमाटीपुरा की औरतों के लिए गंगू 100 अफसान कुर्बान कर सकती है। 3天后，卡马提举行了最盛大的婚礼，在普天同庆的日子里，谁又能了解角落那只伤心孤独的背影？के घाट मौत के हर दिन उतरना पड़ता है,
甘谷赢了，她终于成了卡马提的区长，真正的女王。而她上任的第一件事就是把妓女的孩子都送进学校，尽管校长根本不同意，但她还是凭借自己的智慧舌战群雄说服了校长。但糟糕的是，这也引起了社会的强烈不满，他们怕妓院的孩子会带坏自己的孩子，就以游行的形式抗争，要把他们赶出卡马提社区。果然，孩子们在第二天就被赶出了学校，但甘谷并没有因此失望，他让记者给自己和他的20个孩子一起拍照，做成杂志。他要让世界上所有的人都知道，在印度有这样一群特殊女孩在为自己的权益而努力。很快，杂志就得到了大量的关注，还邀请甘谷去演讲。可一到会场，就引起了某些人的强烈不满。但甘谷从不在意，他果断地撕掉了事先准备好的稿子，又让人搬来了把椅子，即兴地说出了自己的真心话。甘谷拜的演讲得到了所有人的掌声，他为那些可怜的女孩极力争取权益，让孩子们也有可以上学的权益。他的演讲也得到了总理的关注。在与总理见面的路上，甘谷拜想了许多，但他很自信，因为他身体里流淌着一股永不服输的血液。直到与总理见面的日子，甘谷毫不客气地说出了自己的想法，他们都是被拐卖来的女孩，如果不是不幸，谁会去做妓女？社会惩罚的不应该是我们，而是那些真正的恶人，学校、法律、银行都不应该把他们拒之门外。总理被他的话感动，终于答应了他的请求。至此，甘谷拜成功地为卡马提红灯区女孩赢得了属于自己的权益，也成为了印度3000万女性永远不灭的一道光。